些的特定的，你也叫做市场干预也好，要叫做障碍也好，所以实际上是不一定有所谓的完全的自由经济市场。因此，在回答有没有贸易自由化的这个要不要走的时候，其实是很简单，是因为我们觉得一定要贸易，但是是不是要有所谓的完全贸易自由化？那当然就是不一定了。那这个刚刚已经有讲过去了。不过有一个比较重要就是，如果将来加入 TPP 的时候，那程序是不是要走的更完整、公开、透明？我想这个是一定要的。那美国在上个月还是他已经通过所谓的 TPA 跟7月的时候，他已经通过了 TPA 跟 TAA 的这样的一个法案。那 TPA 当然就是所谓的贸易授权法 ，TAA 可能是更重要，尤其是以台湾这种国家，因为加入贸易自由化的时候，可能比就是 GDP 会变大，但是受害部门大概影响也会相对的大，所以你一定要有一个叫做所谓的贸易的调试的方案，很明确的告诉我们说，我们如果受影响，那你政府有什么样的一个所谓的因应跟补偿的措施？否则的话，那你说让饼变大了，贸易自由化一定会让饼变大，可是你也一定会造成更不公平。所以不公平就是手的差距拉大的时候，那你的这个 TA 是不是要开始去思考？那要有自己的台湾的国内的这种所谓的贸易的这样的一个调整跟因应的方案。如果这些都没有的时候，其实直接要跳入我们要加入 TPP， 那或许可能会障碍就更大。那前面是很快的讲一下，那我以下就是讲加入 TPP 对我们农业的影响。但是在讲影响之前，一定要问一个问题：那我们可不可以加入 TPP？ 那各位都知道 TPP 就是美国主导的，可是美国就问我们，那我们美牛美猪怎么办？那我很快的跟各位介绍一下美牛跟美猪的这个议题。这是我们台湾养猪的情形哈。我们现在大概剩下500多万头啦，那产值是768亿，是比水稻高了1倍以上哦，几乎是最高的。那生产区就在云林、屏东、彰化，就是我家就住屏东。我到台北来念大学以前，我最讨厌那个洗猪舍，我每天都要洗猪舍。那我们屏东就是养最多的这个。那它的场数大概是8000多场，但是全部的农业从业人员是大概有14万人。我给各位一个进口的资料，这是去年的，我们的进口的猪肉只剩4.8万公吨，那越来越小，也就是说，你看这个占的这个比例哦，这是前年不好意思，如果你这里4点多，那我们用85万公吨来看，那就占的比例大概已经进口的猪肉占我们的消费大概只剩下大概5%。里面第1名是加拿大，第2名是丹麦、荷兰，美国才第4名，只有0.7万公吨，也就是只有7000公吨的美猪进来。那这个美猪当然是没有莱克多巴胺的，因为我们现在是不能让它进来。那0.7000公吨，你去算算看那个产值到底有多高？好像不高啊，可是它就是要求我们开放美猪的莱克多巴胺，我们才有办法进入所谓的 TPP 的这样的一个可能性。那这个背后他到底在思考什么？我觉得那是很有值得去探讨的。那这个刚刚就在讲那个百分比。那莱克多巴胺其实真正规范是从美国在2003年开始才开始，它是一种添加物嘛。那这种添加物其实，在这样的一个这个结果是所谓的有一个叫做 CODES 是 FAO 里面的一个安全的这个组织里面，它有一个委托这个专家委员去讨论的。那他们经过多次讨论以后，那有定了这一个所谓的吃的莱克多巴胺的容许量我在这里给各位看一个，就是牛跟猪，莱克多巴胺是一种添加物嘛。那你吃的话，那每公克 ppb 的话，你脂肪跟肌肉大概就是10个 ppb 那内脏的话就是允许比较高，因为你吃的那个部分是比较少的。那我们现在的一个问题是说，那我们要不要按照这样的一个国际规范来跟美国做所谓的交易嘛？那要不要的时候，我们先问一个问题，我想各位都知道，我们国内有养猪，那除了饲料会不会用添加物，或是那个抗生素？当然会。那我们有没有用所谓的，不是叫莱克多巴胺，用另外一种所谓的瘦肉精的添加物？你去问猪农，每个人都知道答案，一定是有的。那这时候你会说，那是不是就是让美国猪有莱克多巴胺进来的？那我们猪农也持续用，其实这样反而不好。给各位一个
日本模式是什么？它是说它针对进口的牛肉跟猪肉它也有定它每日的最高的那个容许的那个摄取量跟残留量，就是按照对不起，按照这个表以后你可以算出你最大的摄取量才会超过这个有这种莱克多巴胺的牛或是猪的这个残留胺。那它设定完之后它是说只让进口的这个猪肉、牛肉是可以允许莱克多巴胺，但是它本身国内自己饲养是不能使用的。那这样的模式，各位可以去思考说，这样对台湾到底好不好？那这个好不好？我觉得第一个，其实就我讲的，我们不用考虑猪农，我们先考虑消费者。如果我们也比照了日本模式，然后说我们自己国内不能用，但是国外，尤其是不管是美国、加拿大进来的，它是可以用，那这样对消费者是好还是不好？有人要会很奇怪，其实是很好，为什么？因为我们有一个，我们有一个食品安全卫生管理办法第22条规定，你只要那个猪肉在超市里面是冷藏冷冻的，你要标示来源国。标示来源国就是你今天到超市去买，我不知道各位去买的时候有没有看到，它就是美国猪肉、加拿大猪肉、那台湾猪肉，我们自己不使用的时候。那消费者会买谁的？我在猜，可能就会开始偏向买我们自己的。那这样对我们农业部门不是一种反而是正面，而不是负面吗？但是你不能说，你为什么允许叫做有类似影响健康的这一种所谓的猪肉、牛肉、莱克多巴胺进来，然后我们自己农民竟然不能用？其实不对我们是刚好这样才可以跟它做所谓的区隔。因为美国的养猪或是养牛这种畜产业的规模。绝对是比我们这种小农还是更强大，我们就是要跟他不一样所以我才会说，有没有可能类似这样的这种日本模式，我们才有办法来应应这样的一个所谓的美猪的一个议题？那各位可以去思考看看。那可是也不是说所有的那个猪肉就让它这样进来，因为我们就是女生怀孕生小孩完之后，坐月子之后，我们可能有一阵子要吃很多的猪肝，那个猪肝可能是量特别高。那我们可以跟美国讲说，其实，在国际贸易谈判里面，最重要的讲究所谓的科学证据。我们可不可以跟他讲说，那你告诉我们，那因为按照刚刚的前面，对不起，前面的这一个肝的这个部分里面，那是在正常的消费行为，可是我们东方女士呢，她可能在怀孕完之后。生小孩会大量使用，这个是可以让我们允许保留，让我们做完实验以后再跟你来讨论。那我觉得这也是一种方式，那美国或许可能也可以接受。那更重要的是，其实你看我们进口猪肉全部40亿，美国也才分配多少而已。可是我们一年从美国进口280亿台币的玉米，232亿的大豆，玉米大豆进来要做什么？做饲料给谁吃？给猪可是你进口猪来，那我们就少进口这些谷物啦。所以我们会跟他讲说，你这样的话，你一来一往，你去算看看。那我会觉得，其实美国都不是在讲这个，他要的就是采用刚刚讲的那些背后的，有没有依照国际规范在执行你的所谓的智慧财产权、你的药品、你的那些更大的商业利基里面，你台湾愿不愿意？扮演一个可以沟通，而且按照国际规范的。我的这个猪，你看你这样看一来一往会划算吗？所以我自己个人认为，美猪莱克多巴胺是一个虚拟的议题。那各位可以考虑看看。那这个就是所谓的美猪的这样的一个议题。那当然还有一个美牛，但是美牛不是莱克多巴胺，因为在说是。2011年是我们修改了粮食安全管理办法里面的美牛的瘦肉精，那时候已经可以进来了嘛？马总统不是讲了16至修法是2012年，对，因为那是就16至修16至管理法对，什么美猪分离嘛，就是在讲牛猪分离，还有那个对，那可是这一次里面，在前半年有一个叫做美牛的六个。牛杂碎部位要进来嘛？那个不是莱克多巴胺，那个是所谓的狂牛症的议题。那个狂牛症的议题里面，各位也去思考看看。台湾过去3年
从来没有进过牛脑，还有什么那些什么脊髓神经那些产品，全部进来的所有的牛肉的内脏，台币才10亿元台币，都没有从美国进来。所以他在讲那6个牛杂碎的部分的时候，坦白讲，我们也是认为是虚拟的议题，因为他就是要求你台湾接受，他认为你应该在国际贸易上应该遵循的规则，我再采访。所以如果谈到美牛美猪，我们会认为这是一个大概一个虚拟的议题。那到底我讲完美猪美牛，说假设如果说这样不太影响消费者健康跟农民权益，让他进来以后，那开始加入 TPP， 那对农业会不会有影响？我保证那个影响一定是非常大。那我用日本的案例给各位看，日本因为它第一波就加进去了，它加进去以后，它自己平均会损失3兆日元。那日本的农业产值只有9兆，3兆就占了30%多。可是后来财龙这边也可以补充，就是说后来他把米守住了，就是没有让它进来，所以它大概可以再减少1兆，所以大概日本加入 TPP 大概损失将近2兆日元这样的一个损失啊，所以它的粮食自给率呢，大概就会所谓的40% 下降到27%。那不是只有产值啊，它的生态环境多功能损失也是将近1兆6千亿啊。日本其实就是我们一个很好的案例，因为我们所有的东西都是在follow日本，而且我们的农业结构也跟它一样。所以你如果问我说，那加入 TPP 对台湾农业影响会有多大？中经院这是对外评估报告的，至少600亿啊。那日本是30%，所以我们认为我们的损失大概就是这个范围，我们才4800多亿的产值，而且这一开放以后就永远的开放，那对我们农业部门当然就是一个很重要的一个影响。那影响的结果对消费者会是好吗？你看我们现在之前不是有一个媒体报了我们喝的茶到底从哪里来？我们自己生产15000公吨的茶，我们有3万公吨是进口的，所以理论上你喝到的台湾茶应该是只有1/3，1/3都是越南的，因为越南是大概占了25000公吨，其他5000就是中国来的。可是你到市面上买到的都是所谓的台湾茶。那这样的话，对我们消费者健康，其实它不一定是只有影响农民的，因为也会影响到所谓的消费者的这个。那粮食之余当然会就更进一步的下跌，那我们的生物多样性当然就会减少。这时候就会问一个问题：那这样我们农业该自由贸易吗？那我们农业部门看是不希望啊，可是国家就是要啊。那这时候我们要怎么应对？那可能就是给各位以下就是我的建议。如果说真的要加入，那我们农业部门该怎么应？在怎么应之前，因为我讲那么多，其实我很快的用 WTO 之后，对我们农业部门的贸易自由化对我们的影响，用一些统计数据给你看。这是我们的白米实质价格一路在下滑，你知道吗？国际粮价在涨，只有我们的白米一路在下滑。我们的水果，杨桃、红柑、梨子、柚子、那个杨桃都是一路的下滑。那个猪鸡大概还好，就是有这样的一个趋势，但是也都没有增加，但是我们的饲料价格大涨，那我们的肥料价格也在涨，就表示生产成本大幅涨。可是这个还是在补贴底下的一个涨，所以你看我们的贸易的这样的差额，这是进口的差额，这是出口，对不起，这是农产品进口总的，这是出口总的，这个叫做贸易逆差。你看，这到100亿美元，就是3000亿台币，占了我们的农业产值的大概70%多。这个趋势会不会拉大？当然会啊，因为尤其是02年之后开始拉大，那因此这个是我们的农交所得当然就是会实质的就下降嘛，因为你的进口东西就进来，那我们的耕地面积当然就不断的移出去，那我们的粮食自给率当然就一路的下滑。这个全部都是什么？主要原因当然不是因为贸易自由化，否则如果你是一个封闭市场，你的人口在增加，需求在增加，理论上你的价格应该是会上涨，你的成本增加也会让你上涨，可是那些价格都是下跌。那因此我们会认为贸易自由化对农业部门而言，其实它不会一枪毙命啊，但是它是稳定中慢慢的下跌啊。那我们农民人口当然就开始减少，农地就开始释出。我不知道这样到底对一个国家的永续经营是好还是不好。政府的支出仍然增加，但是农民所得无法提高。我这里给各位一个数字：20年前的农委会预算400亿，现在农委会预算1200亿，增加了3倍。有没有政府有没有花钱？有啊。农民只有78万户啊，
1200亿的预算里面有800亿花在补助啊，所以如果你把那800亿的补助直接给78万户的农家，每户的农家理论上要所得多少？超过100万啊。可是我们的农家所得没有100万，我们农家所得只有90几万，90几万里面只有30%来自农业的，其他70%是来自非农业的收入啊。那这样的话就更凸显说那些钱跑去哪里啊？那类似这样的一个情形，那消费者当然就会买到更多安全、有疑问的国外农产品啊。那个卫福部1年抽验1万件，是我们透过所谓的立法委去跟他要到以后才知道的，所以根本很多的农产品进来是没有在做检验的。那当然就直接跑到我们消费者的柜里面。那这时候还是回到那个问题，我刚刚一开始讲国光石化的例子，就是说，因为你有外部成本，外部成本没有内部化，那个市场是失灵的。那个失灵谁要去校正？当然是政府要去校正啊。比如说各位看看，为什么红绿灯你闯过去以后，政府要给你花个3000块？因为那个红绿灯里面你要遵守规定罚款，那个市场是一个安全的市场，所以当有人闯红灯的时候，政府就要就是处罚他3000块。同样的，如果今天农业部门产生了那么多的所谓的外部效益的时候，你在贸易里面没有去讲的时候，那你应该是要去补偿它，补偿它以后，那你要开放就可以啊。所以我们才会说，贸易计划里面农产品很多市场是失灵，那你怎么去校正？当然就是要补偿。那这补偿其实就是国外已经有在做的环境的直接给付政策。我会认为说，农民你去问他说，他要赚多少钱？他其实他不用赚多少钱，他只要花的钱，比如说他种水稻他的种苗、气功、农药、肥料这些钱成本他拿得回来他赚自己的工，他就应该会喜欢的。那其实你用环境给付政策的时候，就可以类似达到这样的一个效果。所以我们会认为说，如果今天真的要加入贸易自由化，这个我认为说可以分成谈判前、谈判时跟谈判后的类似因应的策略。谈判前因为这个跟我们刚刚讲的 TBA 的这个贸易授权，还有 TA 的这个精神，因为你如果没有让农民知道你的谈判的可能结果，他根本没办法因应啊。因为你加入 TPP 到谈判到正式加入到关税下降的这样的效果，其实短则几年，长则10几年。我们农业部门如果知道，我们可以做好一些这样的一个调试，还有一些就是农业部门要知道哪些农产品是要坚守住的。我们不能说，其实我们在WTO 的时候，我们开放的幅度是远超过日本、韩国跟中国的。可是你这次 TPP 的时候，你可以像日本这样把稻米锁住你就会觉得说，我为什么要讲稻米？因为稻米是跟农地息息相关，你没有农地，其实就没有农业。你可以去想看看说，日本的文化有多少是跟它的稻米有关？如果日本的稻米失守，因为日本的稻米的国内价格很高，我可以保证日本的文化可能有一半就要去掉了。所以人家可以把那个他要坚守的农产品锁住那我们有没有可能？我可以跟各位保证，说在经济部来过，我们会认为所有的非农业部门对农业部门非常的不友善，因为他认为说你们就是没有竞争力，你们就是只要靠保护，可是我讲这个稻米的部分里面产生的那个效果，不是我们农业部门在享受的所以我觉得那个产品一定要是坚守，所以我们才会说，你农工部门要同时认同台湾农业如果你认为说你的价值4800亿的产值其实都不要，因为你不到一家台积电或是鸿海的那个产值，那就完蛋了。那我们会认为，那这样的话对国家其实是不利。所以，你看日本在谈判的时候，他可以用所谓的汽车的零关税换稻米美国跟日本的汽车当然是比美国强嘛，那美国的稻米当然是比日本强。那一吨，不是一吨，就是一个货运、船运的汽车的价值比较高呢，还是一船运的稻米价值比较高？这想也知道可是人家日本可以说，我给你日本汽车到你美国的那个零关税的时间，可以往后让你美国保护你的汽车。可是拜托你美国的稻米不要进来我们的那个日本那你看嘛，一辆车可以换多少吨的这个白米？那我们有没有这样的共识？我不知道所以我才会说满野新竹讲这个，我当然可以来替农业部门讲这样的一个议题。我们应该是要有所谓的农工部门要共同认同台湾农业。那还有一个东西就是我们经济学讲的叫做所谓的帕雷托的
的那个最适境界，就是说你今天加入贸易自由化，一定有得有失啊。你是不是得的部分里面有一些出来给失的？那我们认为就是要成立一个专用基金。这个专用基金不是说要直接给农民，而是让我们去做那些的调试。比如说我们要去辅导农民说，哎，你就不要养猪，你就不要用莱克多巴胺。你养猪完以后的那些排泄物呢，为了环境效果，你就去做沼气发电。那如果你规模不到，可以做沼气发电，你可以去做有机的堆肥。那你把有机堆肥再来做所谓的农业设施，那这个基金这样做的时候，其实反而是对农业部门是正面的。那可是这个基金要不要设立，我会觉得就是要有人帮农业部门来说明。那当然更重要就是要建立所谓的台湾的农产品的品牌。那这个部分。那谈判时的这个策略我就跳过去了。那最后我要讲的就是谈判后的因应策略里面最重要的一个议题，就是市场的资讯透明化。我讲市场资讯透明化，就是说，因为我们一直在讲市场，政府的责任就是要确保市场是可以运作。你市场可以运作，就表示说，比如今天任何消费者到我们的超市去买一个农产品，那个农产品里面，比如说第一个最根本，它的来源国是哪里？是哪个国家？这个总是要标示吧？那你的那个所谓符不符合安全的，那基本该有的这个市场资讯透明以后，我会觉得我们的消费者还是会喜欢我们自己的农产品。可是我们政府有没有做到这个部分哦？我觉得各位可以去看看你到超市里买的那些农产品有没有达到这样的一个。那只要做到这个，我会认为我们是不太怕所谓的那个国外农产品的竞争的。所以最后我的建议，其实这个各位可以看一下，因为这个是未来更开始加入以后才会去谈的。所以我们的结论就是，如果真的是配合国家需要，你当然可以先问说要不要加入 TPP。TPP 真的是，比如说蔡龙引用学者讲，就是说利要远高于弊，那这个要先讨论。可是你要先讨论这个时候，就是要先去了解什么是 TPP。其实 TPP 里面这次讲的绝对不是只有所谓的货品贸易里面的关税，还有太多的其他议题。这些议题应该是资讯要公开透明。晚之后如果大家都认为说国内有公司要加入了，那这时候你美猪美牛要不要？你美猪美牛没有退，大概可能就没办法加入。可是你退了以后，那国内农业部门会损失更严重的时候，那政府怎么做因应措施？我觉得这个都是要一起讨论。不好意思，拉力太大，那简单跟各位报告这个 TPP 跟农业贸易，谢谢。好，谢谢两位，其实蛮精彩。再来一点时间，两位有想要对就是对方的就是看法有什么看法吗？副营长。要一起讲。好。那现在不晓得现场参与的朋友有没有什么要提问，或者是对我们刚刚两位发表的看法有什么就是想法，也希望可以跟大家分享。来，后面有请。各位好，我是水患治理监督联盟的徐婵娟哈。对于农业来讲，当然身为一个环保团体，我们不管是不是要加入 TPP 哈，对于农业的影响，我们当然是非常非常的关心哈。那只是我不太了解就是陈教授所说的市场失灵跟政府要校正市场失灵，那个定义是什么，细节是什么？我觉得我不太能够理解所谓的失灵是什么，因为我认为说，即便是以茶叶来讲，越南的茶进来，啊，那这个就叫失灵吗？因为我们大家都一般人都不太理解，我们喝的茶其实是很多是越南的茶，那也有很多一堆的陆客来台湾买台湾茶，那其实事实上是中国茶或者是越南茶，其实他们都不知道，那也在市场上卖，甚至说我还知道那个峨眉香不是东方美人茶很有名吗？我们的农会，这个是私下的消息啦，就是农会允许某一家农会底下的会员去进口了
好几个货柜的中国茶进来，然后准备要做评比，啊，甚至呢，我们还有那个东方美人茶的标签跟盒子，大辣辣的就运到中国去，然后装的是中国茶。那它到底在中国是怎么卖，我不是很清楚，因为这个是属于一些内部消息，所以我在想说，我们不太能够确定政府对于 TPP 的动向，但是我很想知道说，你所谓的市场失灵跟校正市场失灵的细节是怎么样的？好，谢谢。不好意思，这个没有讲清楚，因为我们在讲说市场。如果今天我举例了哈，因为市场就是有供给跟需求跟消费那供给就是一般，比如说我举例啊，厂商生产，那它如果产生了外部效果，所谓外部效果就是我的生产行为会影响到其他的，这个叫外部效果。比如说我今天厂商如果生产了我排放的废气，影响到民众的健康，或是我生产了排放的污水，我没有按照标准处理，那影响到我们的水质。这个叫做外部性嘛，因为你不是只有那个影响自己，还影响其他的。这种外部性、负面的叫外部成本。如果是正面的，比如说我们今天在这里种水稻，那我们地下水也涵养了，那这个是正面的，那个叫做外部效益。那所谓的市场失灵，就是当你的市场在运作的时候，你没有把外部性内部化，那叫市场失灵。所以具体举例来讲，政府为什么要去刻空污？政府为什么要去所谓的要求厂商排水要依照规定，没有就处罚？它就是在校正这样的市场失灵，或者所有的厂商就不依照相关的规范走，因为那些成本它都不用去指引了。所以我在讲的所谓的市场失灵，当你有外部性，这些外部性没有被内部化，叫市场失灵。这第一点说明。第二个，怎么校正市场失灵？其实我刚才也讲了，如果是负的外部成本，政府就是处罚它，类似这样的一个倾斜。那如果是正面的呢？那一般就是补偿，这个就在欧盟或者是美国、日本、韩国都有实施，他们叫做一个所谓的对地的生态环境的一个补偿机制。这个补偿机制就是，比如说我今天涵养水分了，我做好水土保持了，我有粮食安全的这些贡献，这一些的功能、外部的效益是全民在享受，所以我们当然就是要给供应这些外部效益的农民一笔补偿的金额。那这个叫做所谓的校正市场失灵，如果它是外部效益。那今天，因为在贸易市场里面，绝对不会谈到这些外部性，他只会说，哎，你稻米国内生产成本35到40块，我的就是12块，那我进来了，我当然就比你更有竞争力啊。可是这样的话，市场当然就要失灵，因为你没有考虑到我们的稻米背后的那一些外部效益。所以我今天说，如果今天政府，其实我们也不是，就说好像农业部门在跟政府或是非农业部门好像祈求说要补助，不是，而是因为你这些外部的这个效益，你如果补偿给农民了，其实农民自己绝对会所谓的持续种他的这样的一个水稻。这个也就是我讲的，就是政府要校正那个所谓市场失灵里面，你要做这个所谓的对地的这样的一个生态环境的补贴的措施。那我不知道这样解释有没有清楚？好，谢谢。刚是不是前面这个我有2个小问题啊，就是需要麦克风。第一个就是刚刚这个陈教授也提到说，我们这个1年的1个月300多亿的这个农业产值，可是我们的这个生态的这个价值就是说产生这生态的这个环境的这个价值是2000亿这怎么算出来的？这是第一个问题。那第二个问题是请教这个就说是洪博士就是但这个是这是陈教授的问题他最后有提到他最后提到说这个我们是也许可以用日本方法然后我们就是把这个TPP 农业的部分也许我们拿其他的条件去换，不晓得您对这一点的您的态度是怎么样？你是支持呢，还是说这个部分有您不同的看法？就这2个问题。好吧。
是说，因为你提到是那个农产品的问题啊，因为刚刚那个其中有提到，我说那日本的那稻米谈判是守住了，对，截至目前，其实我好像没有这么乐观，因为谈判还没有结束啊，然后就说那个，因为大家知道说，因为台湾目前没有加入 TPP 谈判嘛，那我们整个生产的相关形态是跟日本比较像，那也唯有日本基本上可以挡住美国的这个要求，比较可能。好，那因为台湾的这个生产模式跟特别是那个农业跟日本很像，所以我们都以日本为一个buffer，一个缓冲所以我们都很希望日本在稻米方面能够守住。可是据我所知，应该不会那么容易。因为大家知道那个稻米方面的整个贸易还是用关税配额的就说没办法完全的自由化那你就用一个量，然后一定的量以内是比如说零关税以外就是比较高的关税但是这个量的这个门槛。基本上就是他谈判的一个标的美国当然是希望这个门槛都往上提高嘛就我所知，其实日本还是应该会，我判断应该还是会提高也就是说可能没办法完全守住但是美国也很希望这个 TPP 有日本加入嘛，所以日本也有一点的这样的一个议价能力，我们是私底下很希望日本能够守住，但是守住的意思并不是完全的不动，而是说它开放的这个关税配额的额度。可能不会像美国要求那么高，但是我猜最后，因为在台湾，如果你要加入 TPP， 也是人家谈好之后，所以到时候如果我们台湾加入，你应该也是循日本模式所以应该稻米方面，在我看来，应该还是会增加进口，我自己的判断希望我的判断没错。还是会开就是那个关税配额的额度，还是在我看来还是会提高，只是说那个量多少，那都是要发给。另外你刚刚讲说用其他的来交换，在我看来就是说，因为这个谈判的方式，因为台湾是被人谈好之后，我们才可能第二轮再加进去，所以其实在这方面其实是比较不利的到时候你是 yes or no 嘛，你要加入的话，基本上你就是要全盘接受，或者是说美国的相关的这些要求，你能够让对方满意那在我看来，其实真的会比一般目前在谈的4个国家可能还在困难。但是基本上我是赞成这样的方向因为就那个其中刚刚所说的，这个农业对台湾的整个意义，我想也不只有经济层面，我想是大家都有这样的共识。刚刚提到就是那个，我讲是说稻米的生产产值，就是用市场的价格乘上它的产量计算起来，定有350亿台币。那我又讲说。它种水稻以后，它有涵养地下水，它有散热功能，它有景观、粮食安全、生态这些加起来2000亿那你如果要看那个计算的话，你去看那个有一个叫《农业经济丛刊》，上一期就有发表就我们算的。那我很快跟你讲怎么算。我们有2种，比如说你涵养地下水，7升5来是水稻田，水涵养多少，1度多少，不是就可以换算出那个所谓的效益嘛？那比如说水费跟。对，那你比如说你站在都市跟站在水稻旁边，那个散热功能如果差2度，那你就可以算出那个节省多少钱。然后这个叫做有市场的价值，我们就可以直接算。有一种叫做非市场的价值。刚刚那个在介绍玩野新竹的时候，一开始就有白海豚在那个，你知道那时候国光石化里面那个损失白海豚那时候大概70几只到80几只，而且是叫中华白海豚，因为跟香港的白海豚不一样。你知道那算出来多少钱吗？算出来60几亿一只白海豚将近6000万，那个都还有发表在国际学术性期刊的。我们的樱花博文龟我们也算出来说樱花博文龟意味多少钱，就是发表在国际的那个生态经济。我们会怎么去计算呢？我们就是会去问消费者，比如说种稻米有没有粮食安全的风险？当然有。那个粮食安全是虚的有粮食安全，有没有1斤在市场上没有买卖可是我去问你说。如果因为种了水稻，我的粮食安全，比如粮食自给率增加多少百分比，你1年愿意付多少钱来保护这个粮食安全？我们叫做所谓的非市场的这个价值的估计方法。也就是说，它有价值，但它没有在市场上买卖。比如我刚刚讲白海豚，你可以去买1只白海豚，没办法。可是它真的有价值，它的价值就是使用价值跟存在价值，所以我们就可以去估计这种所谓的价值。这种价值在经济学里面包括。比如说人命的价值也可以估计爱情的价值也可以估计自由的价值也可以估计而且顺序你也一定知道
那个生命诚可贵啊，爱情价更高啊。我只有，这不是3种价值的比较吗？没有，我不再跟你那个，我们也做过。我今年发表在一个国际的那个 global 的 environmental change， 那个 impact 非常高，就是我去估计所有的全球珊瑚礁因为气候变迁完之后，珊瑚礁的损失价值，它就2种价值，珊瑚礁少了，鱼类就少了，那个就可以直接换算出来。另外一种，珊瑚礁少了，你去那个潜泳旅游，你就那个价值也就少，这个都是使用价值。可是它有一个叫存在价值啊。那我们经济学就是用这种方式去估那一些在市场上没有在交易的，但是实际上它是有价值的。那我们就是用这样的方式把那2000亿算出来。很棒。您刚说那个是发表在那个有一个叫做《农业经济丛刊》。农业经济丛刊。谢谢。不好意思，我补充一下，刚刚教授提到那个白海豚，事实上那个这是跟新白海豚的情况，就是今年5月的时候，我们已经证明中华白海豚、台湾大海豚，证明它是另外一个跟中国那边的海豚是不同亚种，它是独立的亚种，所以就是跟大家分享一下，它现在叫台湾白海豚。所以价值更高。价值越高，价值越不同，因为数目越少，那价值就越高。价值越高，证明它是不同的基本性。还有其他朋友有意见或是要提问吗？好。我想问一个关农业经济问题，是我不知道这跟 TPP 有没有关系？就是说，因为台湾的粮食比率很低，其实大部分是因为我们都进口国外的杂粮为主嘛。然后，所以现在渐渐有人认为说，要提升粮食比率的话，要提升我们国内的杂粮的复耕。对，可是但是我看到就是也有另外一方的说法是说，本来就是应该要各取，就是各发挥所长，以子之矛攻子之盾。就比如说台湾的水果非常的种类非常多，而且品质非常的好，那我们就是靠水果就是发展的很好，然后努力去外销，然后赚钱就好。那杂粮的部分我们自己生产，你又辛苦，然后面积又不大，然后成本又高，那就等于说跟国外这样做类似这样子的交换。那不知道老师您怎么看待这样子的说法？我不知道这跟那个区域经济整合有没有关系？这个当然跟贸易有关啊。那其实我们的杂粮几乎快0关税了，所以它未来当然是不太会减少，但也不太会增加，但也不太会减少，因为都已经到极端值这样。但是你刚刚讲的是说，我觉得这个有一半正确，有一半不正确，是我们进口的那个玉米大多都是 GMO 的。我们自己那个从美国进来，那你说如果我们再去种，我们国内是不能允许种 GMO 的农作物，所以第一个我们种的绝对是非 GMO 的，所以这时候有没有市场？当然有啊，因为我们刚刚在吃饭的时候才讲过，因为今天吃素，所以很多的豆制类我们就问说那个是什么？哪里来的？那我们大豆、玉米进来都是要做饲料用的，可是它有全部去做饲料用吗？当然没有。各位喝到的豆浆，所有的豆制类的产品里面，很多都是进口进来的。所以我们这时候种杂粮的时候，我们是种什么？我们叫做非基改的杂粮。它的美国的、巴西的种全都是基改的。那这样有没有做市场区隔？当然有啊。所以如果我们要跟它，所以我才会说，不是说杂粮就不能种，而是说我们到底跟国外的产品到底有什么样的区隔？当有区隔的时候，其实它就可以很明确的可以对抗这种所谓的贸易自由化。所以我们就很想说，我们国内那个素食的人口越来越多，那吃着这么多的豆制类的这种加工品，可是我们自己提供的百分比可能不到5%，其他都是进口，进口都是饲料的。我们只有进口2万多的玉米是做所谓的食用，但那2万多绝对是不够我们的市场，所以我们会认为我们刚不是在讲休耕农地逐渐移转，但我们有很多的休耕地，以那些休耕地来种植这一些满足消费者，那我会觉得是一个双赢所以这个是可以尝试考虑。就是不冲突的，跟那个他们所谓水果外销赚钱是不冲突的2件事情。对啊，因为你会基改是满足国内需求，那我们的那个优良的那些水果，当然就是可以考虑，就是以出口为主的这个方式。谢谢。还有哪位朋友有意见或是想要提问的？我其实这边有刚
刚刚那个同事整理了行政直播的那个内容，就是有关经贸谈判的透明化的问题，就是这应该是这是外交部的，对，这都是外交部的回答。好，外交部他有提到说，如果台湾可以加入第二轮的 TPP 谈判的话，或政府会遵守制定条约缔结法，应该是条约缔结法，跟第二个东西叫做经济合作协定，谈判咨询及沟通作业要点，那会跟国会、跟产业界、跟民众沟通。那只是我们自己的了解啦，可能还要细部的再看，只是顾名思义，条约缔结法是有条约协定的时候才会用上，经济合作协定或是应该有经济合作协定跟协议的时候才会用上。那跟刚刚陈老师讲的一样，我们的理解其实也跟大家分享一下，就是台湾的经济跟法规要符合 TPP 的自由化是一件事情，可是要取得 TPP 的会员国同意，你要给他一点好处，又是另外一件事情。那我们 TPP 是一个贸易协定，我们在做 TPP 的时候必定要，那这两个法规是跑不掉的。那只是如果在我们争取加入 TPP 的时候，在这个过程当中，我们要付出的代价这个部分，有没有在现行的法规是不是有足够的透明化的机制，或者是未来我们应该要怎么处理这样的一个议题？可不可以请王副执行长给我们一点讨论？谢谢。好，谢谢哈。我想这个问题主要涉及到是那个程序的部分啦哈。大家知道呢，去年318这个太阳花公民运动，最主要的就是因为黑箱作业所引起的哦。所以我们这边包括党务那边，其实包括我这边有 TPP 工作小组，我们也很在意这个问题。就是说，除了实质的问题之外，我们对未来就是说，如果有可以加入这 TPP 的话哦，相关的程序我们也做一些准备的。那当然，第一个就是说，我们是支持，就是应该要立法啦哈。刚刚那个主持人有提到说有个条约缔结法啊，另外有一个是这个经济部的那个比如说经贸自由化的一些相关的作业要点啊。那作业要点当然是那个行政命令嘛哈。那但是条约缔结法大家知道顾名思义条约嘛哈，所以它不一定是那个经贸的这个协定嘛。那知道为什么美国会发展出这个 TPA 嘛哈？就是它之前美国国会对外签署这个条约，它本来是这个国会的，特别是参议院的这个权利啊。但是甚至连对外谈判的早期的关税等等多少特定产品的多少关税，在20世纪初都是属于国会的权利。可是大家可以想象，就是说随着这整个经贸活动越来越密切、越来越频繁，就说你那些谈判的细节，如果完全由国会来去处理的话，恐怕是缓不济急啊。所以最后来就授权这个行政部门，特别是授权总统去对外去做相关经贸协定的谈判，然后谈回来就是说 yes or no 它是那个 TPA 的那样一个严格所以我的意思是说，这个条约缔结法基本上可能也跟这个美国那边发展的情况有点类似恐怕没办法去因应或者去处理这个经贸协定那个谈判相关那么多的议题所以因此呢，我们这边会想说，应该把经济部相关的一些作为要点谈判的要点尽可能的类似这个两岸之间的两岸那个协议监督条例有一个类似这样的一个立法，我自己是蛮赞成这样的一个方向。再来有一个小东西跟大家分享，刚刚那个陈教授有提到那个日本处理莱克多巴胺的那个模式，这里先跟大家讲，就是我的理解，因为之前在经济部做过事情，台湾的应该说世界各国的那个动物用药或者是农药的使用规范其实都有点像，第一个是残留量是多少，残留的标准是多少，第二个是国内给不给用，这两件事情是分开的，残留量多少是卫福部管的，国内给不给用，比如说我今天是农药商，我要卖一个农药，或者是我是动物饲料商，我要加一个动物用药在我的动物饲料里面，我要去跟农委会讲。那日本的做法，日本的残留量标准是厚生劳动省管的，就是相当于我们的卫福部。那
动物用药或是农药在国内可不可以使用，是那个农水省管。日本的做法是，定了一个采用的标准，照理来讲应该是进口产品跟国内产品都适用，不然的话，那个外国就会跟你讲说，你歧视我。那照理来讲是进口产品跟国产品都可以使用，可是它很技巧的就是，农水省它不处理那个厂商要在国内使用莱克多巴胺的申请案，等于是国内不可以用，技术上卡住你。那在台湾的做法，台湾的牛肉在2012年的时候就已经可以用，应该说在台湾市面上流通的牛肉，在2012年的时候就已经有莱克多巴胺的残留容许量。那这个残留容许量一样是进口产品跟那个国内产品都通用的。可是那个时候我记得台湾的做法是立法院有一个附带决议，说国内还是不可以使用，做法是这样子。那自然农委会政治上尊重立法院的决议，没有处理。我已经记不清楚是不是有人来申请，只是目前是没有处理国内适不适合准食品瘦肉精的这件事情。对，那这个我们牛肉已经是这样做的，那